继郭敬明公布电影绝技名单后，一众高颜值主演让粉丝们的热情涨到根本停不下来。这波昨晚郭导又放大招了。5月27号晚，郭敬明在微博上公布了电影绝技的第10位主演杨幂。对，不早不晚，还是那个九点，还是那个味道。在郭敬明的微博中，配文称赞杨幂万千幻象，天地随行，绝染无尘，玉魂双身。这么高的评价，果然我大幂幂才是郭导最钟爱的女演员，还真的没有之一。而随后杨幂也在微博转发并评论，但是导演为什么别人的妆容都好精致，我却素颜，而且说好修图的。小编好想吐槽，幂姐你这么高的颜值还去 P 图，你真的是不给我们这些颜值低的人活路啊。还有幂姐你这么忙，电影广告根本停不下来，你老公已经吐槽你太忙了，你真的不知道吗？在你眼中他最大的缺点是什么？太忙啊，他太忙了。随着第10位主演的公布，最后一位主角到底是谁，就成了粉丝们热议的话题。粉丝们纷纷表示，小四你难道真的要舍弃我们东东另寻新欢了吗？芒果捞新闻贵等小四报东东报道。继郭敬明公布电影绝技名单后，一众高颜值主演让粉丝们的热情涨到根本停不下来。这波昨晚郭导又放大招了。5月27号晚，郭敬明在微博上公布了电影绝技的第10位主演杨幂。对，不早不晚，还是那个九点，还是那个味道。在郭敬明的微博中，配文称赞杨幂万千幻象，天地随行，绝染无尘，玉魂双身。这么高的评价，果然我大幂幂才是郭导最钟爱的女演员，还真的没有之一。而随后杨幂也在微博转发并评论，但是导演为什么别人的妆容都好精致，我却素颜，而且说好修图的。小编好想吐槽，幂姐你这么高的颜值还去 P 图，你真的是不给我们这些颜值低的人活路啊。还有幂姐你这么忙，电影广告根本停不下来，你老公已经吐槽你太忙了，你真的不知道吗？在你眼中他最大的缺点是什么？太忙啊，他太忙了。随着第10位主演的公布，最后一位主角到底是谁，就成了粉丝们热议的话题。粉丝们纷纷表示，小四你难道真的要舍弃我们东东另寻新欢了吗？芒果捞新闻贵等小四报东东报道。